大羊头。今天这个羊头的肉比较多，吃的就比较过瘾。下个锅，羊舌头，羊眼，哎。肉一点都不能浪费。哎呀，太香了。嘿。吹鼓。哎呀，脑花。Thank you.
整个羊头，什么交给我儿子都学会了，直接这么吃吧。这个是眼睛，哇，掰不动了。这个是耳朵，双击，谢谢大家。